无糖饮料越喝越胖，湖北杨先生还喝出糖尿病。就喜欢喝碳酸饮料，怕不健康就喝买的那种零卡零糖的，天天喝几瓶。是时候揭开无糖饮料白莲花的真面目了。挂羊头卖狗肉是基操，之前某僧就干过这档子事。而大多数无糖饮料为啥没加糖还甜丝丝？答案是代糖。为了保持绝对风味，甜味剂必不可少。长期摄入，大脑不断受到错误指令，误以为吃的是糖，就会胡乱分泌胰岛素中和糖分，看似解决了我们一时的口腹之欲，但身体没有得到真正的满足，反而会胃口大开，越吃越胖。代糖还有叠加 buff， 某乎月饼配料表里麦芽糖醇、山梨糖醇、赤藓糖醇频频出现。过多的糖醇类摄入让不少大 V 变身喷射超人，而糖精、甜蜜素等人工代糖不参与代谢，能直接穿过胎盘与胎儿接触，孕妇要少点摄入。小饮怡情，大饮伤身，想健康瘦身不如老老实实喝白开水，练练本草纲目吧。抖音。